是抽象，抽象的不成人样了。亚声音实在是抽象到地方。三轩在干嘛？三轩，我在练平行眼。我说他的眼睛怎么突然变得怪怪的？啊，没有练。对，来了我。OK。你怎么把你朋友给我拿出来了？有山药。每个人的身上都有毛毛。山药都来了，好恶心，对吧？你是白萝卜呀？我是白萝卜，白萝卜。我在跟妈聊天。什么？妈出轨了，你不知道？流氓，你干什么啊？你干什么？找小三哈！又要看小姐，我不知道密码，你不知道可以吗？人人都有一张嘴。这是租进一个700平的大别墅，跟我的老伴儿一起白头偕老。啊！那我哥是个黑炮，我看不懂。黑炮，说起这个黑炮，你知道什么？HIPHOP 对不对？黑炮答案是黑炮，不是 HAOPAO 啊，不对 HEIPAO 黑炮。感觉是要去看看，要是呢？眼睛里我的黑炮。就是刚才那个收金要多吃点啊。吃了，我的奶就吃了。走火了。好久了。肌肉男人格。医生，我这个肌肉，你这个肌肉是不是要胀出来？救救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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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都摸不到心跳了，那就再感受一下吧。来摸我的脉搏。哇！我的脉搏上全是你想要的肌肉。给我！你配做医生吗？我告诉你，我抓你啊！给我！你刚给我看到什么病？我有什么症状？快告诉我。肌肉病，肌肉病。你跟我说清楚。我也不知道，我从医20多年没遇到这种病。品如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不好意思啊，品如，我今天没事过来，没有带睡衣，是要借你了用了。可以这样，穿着我的睡衣，躺在我的床上，抱着我的丈夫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你怎么可以这样呢？哎，别打，别打你！别打！静姐，静姐，先冷静，先冷静一下，好吧？你还来？我的肚子。你摔了个屁股墩，应该屁股疼，不是肚子疼，别看我来吵。我的孩子，品如，你怎么流了那么多血啊？你别吓我呀！怀孕了怎么不告诉我呢？太大了。我爸爸，大头儿子，委屈妈妈。你看，你又急。没看过小头爸爸变大，委屈妈妈，委屈妈妈。我怎么就有这句话？这我们结婚5年了，还没要上孩子。好的。你在说什么？咱俩谁是谁的儿？咱俩谁是谁的爹？咱俩谁管谁叫儿？咱俩谁管谁叫爹？很简单的吧？你当我的儿子，你不当我的女。咱俩谁爹是谁儿？咱俩我爹是你儿。咱俩谁爹管谁叫儿？咱俩你爹管谁叫儿？咱俩你爹是谁儿？咱俩我爹是你。咱俩我爹是你。我的武力成为了我的败笔。哎，教练你在干什么啊？这是一个煮活的花朵应该干的事吗？输了。
表现你自己想说点什么，对不对？你待会儿来写自报家门行吗？我写上面。别恶心我行不行？这才好，不要抽象了。来了，张岩，就趁这个时候赢他行吗？就这次你赢过他。就现在，就现在。我感觉我适应了，兄弟，我要来了。你别给我。上面得弯一点。这样可以啊，这是完美啊。这才直了。啥直啊？这是个 Z。那不是弯的吗？没弯呀。这么才弯啊？你2不这样写啊？啊？你2是这样写的。那是弯的啊？这是直的。直到哪了？你得往上凸一点啊。不是2啊，这是2啊。哦，你是这样的呀？不然呢？我以为你是这样的。我没想到我真的会拍这了，快打一下。时代少年团永远在一起，搞团就是最屌的。杨轩，今天想好的最后吗？肯定想啊，跟着张哥混，3天喝9顿。你是剪刀吗？我是剪刀。我们赌多少？他说你是剪刀吗？我是剪刀啊，你不是？不是。好了，好了，一直剪刀吗？对，我是剪刀。你怎么学我呀？好了，我们很多别的多少？真没稳啊！不是我，我就输了2轮，我就输了2轮，可能是我，我就输了2轮，我就输。你报你的要闻啊？你不该你的要闻啊？天没有正规得到抽奖名额，在他的图是最多的。啊！